马国明、唐诗颖等合演的电视剧《白色强人》正在热播，两人一起出席剧集宣传。马明在剧中的医生造型被赞帅气，家人有何评语呢？有啊，有，每天如果我有时间都一起去看这个《白色强人》，我的家人都觉得蛮好看的，蛮紧张。他们没有说，我的朋友有说，他们跟我说从来没有发现你这么有型的，这一部戏才发现，我都不知道给他们什么反应了。我演戏都20年了差不多，他现在才发现我有型了。他不但有型有款，还是一个孝顺的乖宝宝，之前还被杂志拍到跟妈妈脱手逛街呢。对啊，我蛮享受跟我的妈去逛街，因为我觉得他们年纪大了嘛，真的没有不能去做什么很激烈的运动，但是我觉得步行是蛮好的一个运动。对，我跟他一起去行街去逛街，我觉得蛮好的。传闻他是为了去美国探望黄心颖，刻意陪母亲逛街作为安抚。这个不说了，过去很久了，这个事情还在说，不说了。至于他的干妹妹唐诗颖，就计划了一个说走就走的旅行，跟好友黄翠如往韩国玩个不亦乐乎哦。是的，因为我生日的时候在开工，然后就他们有跟我庆祝嘛，然后拍完的时候有一天我突然就说，哎，我想走，然后他说好，我们就走，那我们就马上去买支票，然后就第二天我们就飞了。我觉得这个很疯狂的事情。然后我们另外一个朋友在马来西亚嘛，他也飞过去找我们。我觉得就是人生有时候就是要做点疯狂的事情，然后老的时候我们回头想的时候就会很开心。人生偶尔也要脱轨一下，放纵自己，舒缓压力嘛。哇，我们后去了6天。然后我们好像很有钱一样，因为我们已经没事做了。有一天我们就去弄头发，我们弄100万韩元，100万，我们看到那个，我们做什么事情为什么要100万？然后就是做了很多很多疯狂的事情，然后买东西就是几十万，吃饭的时候就是几十万。然后我们就说，哎，我们不要想，我们想做什么就做什么。香港报道。